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AV。 今天我要跟你们说一个故事，就是我最近刚写完的 Lady Reader。 这本书是在说一个台湾很有名的民间故事，大部分的台湾人小时候都听过，叫做虎姑婆。那先说为什么我会开始写 Grady Reader， 就是给学习中文的学生读的书。因为有很多学生跟听众请我推荐适合给中文学生读的书，但是我找了很久，我发现大部分的 Grady Reader 大部分的资源都是中国的书，很少有台湾出的书，所以我也不知道要推荐什么，因为没有可以推荐的。所以我就想说，那我自己来写好了，希望可以让想学台湾华语的学生，或是对台湾有兴趣的学生，有好的资源，好的书。那刚刚说到这个虎姑婆，这个故事大概是在讲说，有一只老虎，它假装成老太太的样子，她会抓小孩来吃，她叫做虎姑婆。有一天她来到一家人的门前，那这家人大人不在家，因为爸爸妈妈有事出去了，只有两个小孩子自己在家里，所以这个虎姑婆就来敲门。她说，哦，我是你们的姑婆。这两个小孩子相信了，就让他进来。结果晚上的时候，比较大的那个小孩姐姐，她发现虎姑婆在吃东西。虎姑婆就说，哦，我在吃花生。后来才发现她其实是把比较小的那个小孩吃掉了，她在吃她的有点可怕。这个就是大概的故事，这就是我最近刚写完的第一本 Grady Reader。 那我有做 ebook 还有 audiobook， 所以让大家可以一边听一边读。这个也是我自己学习语言觉得最喜欢最有用的方式，就是可以一边读一边听，可以让听力还有阅读的能力进步，是很有效的方式。那接下来我会来念这本书的前面几页，大概前面一点点的故事，所以你可以听听看这一个书适不适合你的程度。那我们就开始咯。很久很久以前，有一只住在山上的老虎，它很想要变成人类，因为它非常的认真。几十年后，他已经有了人的身体和脸，只是他还不是真的人类。他的屁股有老虎尾巴，头上有老虎耳朵。有一天，有一个奇怪的人跟老虎说，如果你想要变成真的人类，我可以教你怎么做。真的吗？老虎兴奋地说，我很想变成真的人类，快跟我说。你只要再吃几个小孩，就能变成真的人类了。奇怪的人说，他一说完就走了。老虎听了很兴奋，他决定到山下去找小孩吃。有一天，他下了山，走着走着，他看到一个简单的小房子。这个房子小小的，没有什么特别的，里面住着一家人。他偷偷地站在外面听里面的人说话，他听到一个妈妈在和两个小孩子说话，是一个姐姐和一个弟弟。妹妹、小明，你们过来一下，妈妈说。妹妹和小明走到妈妈面前，妹妹问妈妈，什么事？我跟你们说，你们的外婆生病了，我要去看她。妈妈说，她的脸看起来很担心。外婆生病了，我也要去看她，
小明大声地说，妈妈不能带你们去，你们明天要去学校上课，所以今天要早一点睡觉。妈妈说，然后对着美美说，美美，你要好好照顾弟弟，让他早一点睡。好，美美点头。妈妈又对着小明说，小明，你要乖乖听姐姐的话，知道吗？好，小明也点头。美美又问妈妈，你今天晚上会回来吗？外婆家很远，今天晚上可能回不来，明天早上才能回到家，妈妈说，然后她摸了摸美美和小明的头，很认真地说，我跟你们说，妈妈不在的时候，不管是谁敲门，你们都不能帮不认识的人开门哦，有没有听到？有，美美和小明回答，妈妈已经帮你们煮好晚餐了，放在厨房的桌子上。妈妈说，你们今天就乖乖在家里看书，晚上吃完晚餐，刷牙洗脸以后，早一点睡觉。不要忘记，不管是谁敲门，都不能帮不认识的人开门哦。好，美美和小明说。不久后，妈妈就出门了，只剩下两个小孩在家。这个时候，一直偷偷站在门外听的老虎很兴奋。他心想，太好了，大人不在家，今晚有两个小孩可以吃了，我就快要变成真的人类了。谢谢你的收听，如果你想要买这个 ebook 和 audiobook 的话，你可以在 show notes 找到这个 link。 I hope you enjoy the story. You can get it for ebook and audiobook on talktaiwanesemandarin.com/books.It's also available on Kindle Store. 如果你希望我写更多不同的故事，希望我做更难或是更简单一点的书，都欢迎你留言告诉我哦。那我们就下次见咯，拜拜。